在吴卓林和爱人 Andy 因为在香港被房东报警驱赶无家可归之后，最终吴卓林选择带着 Andy 投靠了母亲吴绮莉。虽然吴卓林知道妈妈从思想上无法接受女儿同性婚姻这个事实，甚至还没有接受 Andy， 但是吴卓林没有办法，因为他全部家当就只有20块钱，已经无法在外独自生活了。自此吴绮莉和吴卓林 Andy 也首次开启了婆媳三人同在一个屋檐之下的生活。根据 Andy 在之前接受媒体采访时的爆料，吴绮莉很少对他笑，吴绮莉的朋友郭秀云更是直接表示很讨厌他，不会尊重他。再加上自从吴卓林公布结婚以后，吴绮莉从没有公开表示过祝福，不难判断此次吴绮莉、吴卓林、Andy 三人的共同生活确实是一个比较大的挑战。然而在搬入吴绮莉住处之后， Andy 却不断在社交网站 Ins 上晒起美好生活，不仅秀起了一次吴绮莉赠送的同款钻戒，近日还发文称当家是心脏的地方，不可能不开心。 Andy 的种种发声让人不免怀疑吴绮莉或许已经接受了 Andy， 毕竟作为母亲还是希望女儿开心。但是近日在 Andy 晒幸福之后没多久，吴卓林在 Ins 突然更文我们是自由人不必逃离，这也是吴卓林在结婚之后首度在 Ins 更新动态。通过吴卓林的这句话不难看出，19岁的吴卓林其实面临着非常大的压力，不只是作为成龙的女儿小龙女这层身份的压力，还有来自于大多数人对同性婚姻不解的压力，甚至还有唯一的亲人妈妈吴绮莉无法认同自己的爱情和婚姻的压力。但是外界的压力和作为成龙的女儿的压力，吴卓林应该从小到大就承受着，也曾经很平静的公开在媒体说想有个自己的身份。吴卓林却在和爱人搬入母亲的住处之后说出我们是自由人不必逃离这样的话，不难让人怀疑他和 Andy 和吴绮莉的三人生活并不愉快。而最大的问题很显然是在他的母亲吴绮莉和 Andy 身上。吴卓林这次的话意思也很明显，我和 Andy 都是自由人，自由恋爱是权利，没有人可以干涉，也不会因为世俗的眼光而逃离。不知道吴绮莉看到这句话之后会作何感想。其实吴绮莉作为一个中年传统的女性，改变根深蒂固的观念是有非常大的难度的，而吴卓林最好的办法就是能够早日自力更生，实现经济独立，告诉妈妈看我长大了。